大家好，昨天比特币暴跌，相信昨天有看视频的粉丝朋友应该都躲了过去，甚至看跌蝴蝶的形态做空比特币或者是对冲比特币。不然今天视频来聊一聊比特币下跌结束了吗？或者下一个买点在哪？或者手上一大堆头寸，我们应该如何应对？几张图表等下分享给大家。如果你喜欢视频，感谢点赞、订阅、小铃铛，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群，上面有我免费分享的交易信号，当然也可以联系我们 VIP， 或者也可以查看我以前的交易战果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比特币的日线，这一次给大家猜中这一个看跌蝴蝶的低点，或者是上一次也是给朋友们猜中在这一个 26K 的低点有一个看涨加特利。然后最近很多粉丝对这个斜波形态是非常的感兴趣哦。我的观点是，你可以去谷歌上面搜索，或者是我今天早上在 Discord 社群里面免费分享在 BTC 的频道，或者大家有兴趣可以去下载学习哦。然后有些朋友也是在问，那现在手上的头寸，特别是如果在这个位置有做空的朋友，目前的头寸要怎么应对？我的观点是，你做空以短线来应对，我个人是在对冲，长线还是在看涨这个比特币。所以多单的利润，除非昨天也是跟大家讲，短期如果在这个位置有猜对的多单，不管是比特币或者是其他的山寨币，一定要重点去关注比特币这一个 43.8K， 或者是就是 44.4K， 不能重新回进来。短期期货操作的建议就是，不管是做对或者是做错，止盈止损全部都是在这个区间。所以昨天你反应慢一点的，或者是有一些短线客的高手反应慢一点，我的观点是这个位置必须把手上短线的仓位全部平仓，或者是止盈止损都必须要平。你不平的话，昨天回顾一下昨天那一些山寨币跌成什么情况，那除非我的观点是我们在底部的位置买的非常低的，或者是去年在这个底部位置买的非常低的头寸，我个人选择还是在抱长线，有可能中线这个位置会不会马上止跌，然后又去攻 48K， 还是说这个位置会不会在这个位置箱体震荡。所以在这个位置，如果你是在对冲，或者是你是在短线做空，我的观点是以短线为主，随时都可以平仓，你要平掉现在也都可以平，或者是能平到昨天的低点，或者是这一个看跌蝴蝶的形态 X 到 A 点 B 点的位置，它也是标准的达到 0.786， 接近 0.786， C 点的位置是在 0.886， 然后 1.272 的低点这一次大约就是在 46K。那理论上它空间的跌幅你来到 0.618 的位置要平也可以啊，或者我的观点我是选择在对冲，也是在防比特币，我是担心它会不会又继续下去啊。因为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日线的箱体啊，昨天有跟朋友们讲到一个8天的理论，就是这个位置突破不应该留上影线，其实从上影线里面就观察出来，有可能这个位置昨天的视频是肯定的跟大家讲，这个位置你要防陷阱啊。那现在突破一天就跌回来，其实这个市场没有缺口的理论。当然我知道芝加哥交易所那边是有一些比特币的缺口，不过我的观点，这种缺口不参考。如果是有开盘跟收盘，以前的一些股市里面缺口理论是用起来非常的爽，所以这个位置就有一点像缺口的理论，它突破8天左右就不应该回到这个箱体里面。那昨天是当天就回来，那我的观点，技术派市场里面的高手都看得懂，就这个位置陷阱。那现在回来的话，它也不可马上跌破这个前面有跟大家讲的 40K 附近的一个支撑位。那现在我的观点，有可能这个位置还是在盘整。最理想的情况，我们明天去观察一下，就是这根 K 线收盘，因为它目前是多头的市场，它就是这样子，跌一根，第二根会遇到多头抵抗，前面也是一样，跌一根多头抵抗，跌一根多头抵抗，跌一根多头抵抗，就是第二根 K 线它不会继续下跌。空头市场就不同了，我们可以看一下比特币在2022年的空头市场，熊市就是每一根下跌，第二根都是再跌，第三根、第四根、第五根全部都是一直重心在下移。那现在有可能它是在箱体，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就是2023年的3到6月份，昨天有在讲的上涨，然后8根左右回到箱体，
一根两根，它也不肯跌破这个箱体，甚至继续再涨，或者是再挖坑，就是8天回来，8天之内回来。那现在回来的话，我的观点不一定会那么容易跌，有可能会不会像这种箱体盘个2到3个月，然后你要小心它会不会挖坑。所以现在我的观点是，我们尽量观察吧，因为既然是陷阱回来，而且下跌又有量能，那这个位置应该是一些高手，他是不是卖在高点的位置？包括这根 K 线也是高点，或者是这2根短期是有一个空方的吞噬。那我的观点，我们尽量观察吧，这个位置会不会盘个2、3个月？最强的情况，或者是最弱的情况，2、3个月之后我们要发，它会不会有挖坑？到时候有可能是相对偏中线的买点。而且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就是这一次突破这个箱体 ，KD 指标是在背离哦。那以往的经验，一般背离是不能做追加，要等回撤或者是修正的位置看还有没有买点。当然，长期的观点还是不变，长期的观点趋势是大于一切啊。你不要去管背离或者是不背离，短线上有可能是不能追加，或者是就像这个位置，3到6月份也是突破。然后指标是走背离，就是高点在走高，但是指标没办法创高，那有可能就是会有中线的回撤或者是修整，但是长线观点就是这样子，趋势向上，不要去管背离啊，或者是现货这几天有大跌，我的观点是有钱的话你应该也要继续买，看个人的心脏，你受不受得了？比如说30%或者是50%的下跌，现货50%以后要练出来，如果比特币有下跌50%，你心脏要受得了。当然期货的话我们肯定要发，不能让它爆仓。然后我们再来聊一下比特币月线的这个资金流指数哦。上个月是有跟朋友们提到要去留意哦，资金流指数如果月线它继续涨，1月份的这个资金流指数可能快接近80，那现在已经是进入80了，或者是有可能这个位置就以前的历史经验，一般有大涨，如果接近80的位置，这个位置没有啊，没有接近80，或者我们参考2015年，它底部的位置在25下方，有可能是抄底，而且3到4年会有一次底部抄底的买点，或者是就是2023年、2022年的这个 15K 的底部，也是3到4年的时间会有一次底部的买点。那现在涨上来的话，上个月是跟朋友们讲，要参考这个位置啊，当时产量还没有减半，它这个指标来到接近80，有可能说明短期市场的资金是过热的情况下，指标也过热的情况下，涨幅过大的情况下，就是短期或者是中期涨幅过大，主力不可能一直用资金就是这样子继续推升上去啊，除非产量减半之后才有可能。所以我们看到这个位置进入80以后，它后面是指标有修正的低点，大约是在70附近啊，或者是接近70附近，我们去观察一下有没有买点。所以这个月我的观点有可能1月份或者是2月份，我们尽量观察一下指标会不会有修正的低点，接近70附近。如果价格有下跌，或者是跌破日线的那个40K， 我们到时候下方看还有没有期货100倍做多的点位啊。当然我的观点100倍我们尽量当彩票来娱乐。最后还是一样，可以点我们的 YouTube。